国民党立院党团在今天则是召开了党团大会，讨论总预算事宜。不过正好中国解放军就在今天展开围台军演，两岸的局势升温，更让民进党团趁机喊话，要蓝白党团赶快审预算，才能够提升国防战力。而对此，国民党做出回应，强调一切等待朝野协商。中国展开联合利剑2024B 军演，两岸紧张局势加剧，民进党立院党团再喊总预算必须审，才能提升国防战力。不管他们的军演的位置怎么样规划，我们现在应该做的事情就是应该强化自己的防卫，尤其是很需要朝野一致团结对外，强化自我防卫。但总预算没有解，绿营党团干事长吴思瑶也强调，总预算内有包含重要国防预算。不过蓝营立委出面回击，一直都是卡在行政院，没有依法编组相关的预算。一顿和解饭无法化解僵局，国民党立院党团也召开会议讨论总预算是否持续封杀，都还得看后续朝野协商。蓝绿两党书记长也隔空交火，韩院长可能在这个礼拜三或者礼拜四会举行党团的协商，预算来复委或者继续让他这个暂时退回，我们会等到星期五再来做议程最后的一个确定。朝野协商完毕后，那国民党委就不要再挡总预算，经过上个礼拜和解办之后，大家都知道说我们是现在有很大的诚意，朝野要来沟通，还是认为说行政院对我们在野的一个主张呢，必须有一个善意，仍然没有拿出具体的一个复案的话，我想这个僵局在短时间内还是很难打开了。和解翻破局，回到原点，朝野都不退让，总预算究竟何时有解方？待朝野协商，双方见招拆招。记者黄子莹、刘崇文台北报道。